大家好，今天书与我系列，我想要再跟大家分享有关于人格类型的相关书籍。上次跟大家分享到荣格的人格类型，那今天我想要再分享另外一个也相对现代一点的分类的模式模型吧，还是工具，也可以这么理解哈。那呃 MBTI 应该蛮多人有听过的，那实质上它也是架构，也是架构在荣格的人格类型之上去演变出来的。因为在对于非心理相关专业的人来说，荣格类型的结论或者它的分类框架会比较难，容易难去使用，那或者是去用来理解自己。虽然我可以读懂它的架构了，但是每需要去内化一些东西的时候，其实都还要反复的、再三的再去读过，然后去确认自己的见解是对的方向，然后是没有落差太多的。那这个 MBTI 它其实我觉得相对起来会比荣格的人格类型还要更被容易去理解跟使用。所以我今天想跟大家分享的是这本书。MBTI 你的职业性格是什么？好，职业性格不是我想要看这本书的重点，因为我对我自己从事什么职业这件事情，其实我觉得都还好，就自己喜欢就做，那自己胜任擅长，甚至人家赏识愿意给我的机会，我就会尝试。对，只要我觉得 OK，可以有挑战性，甚至我觉得其实多数是我觉得有趣，这个职业这份工作有意义有价值，我就会愿意去尝试去接触。所以其实我从出社会到现在也做过蛮多蛮不一样的类型的工作，但是我觉得呃不是因为收入的高与低的问题，而是我的个性还蛮愿意去尝试、多方接触，甚至多方涉猎不同领域的东西，包含可能人事物这样子。对，那为什么我今天会想分享这个 MBTI 的这本书呢？我觉得，我看完这本书之后，我跟我的一个同事哈，我们的店长分享，那他就冒出了一句话，我觉得其实这我当初也没想这么多，但是他冒出了一句话，就问我说：这种东西不是网络上面都很多种不管 YouTube 还是说不管很多的呃人家分享的 blog 或者是很多的文章资料都可以网上都可以翻查到涉猎到了吗？你怎么还会特别想要去买一本书回来？那其实这不是我当初买这本书有问过我自己的问题，但是我除了看到它是讨论人格类型的相关书籍，然后它也做了蛮明确的分类方法，然后我大致在买的时候，我就有先大家先看过它的框架，我觉得蛮明确的，而且明快的去让读者能够看懂，他想要表达什么。那我细读之后，真正读完之后，我也可以很清楚的、容易的了解，它的架构是什么。那我觉得也很好使用，所以我后来应该说，在我读完这本书，然后与我的店长分享的时候，我的回答是说，这本书它除了让你知道你自己那个类型哈，不管是什么 ENTP 或者是 ESTP，还是什么什么类型的各种不同类型，你的类型人格的那个特征，然后类型是什么，然后甚至您可能适合什么领域方面的工作。除此之外，我觉得除此之外，这本书最吸引我的地方是，它很明确的指出了，直接帮你点出了，呃，以你的个性以你的性格，以你的人格特质，你可能对什么方向也感兴趣。
我觉得重点是他也告诉你，你可能也感兴趣什么领域，而过去你不管你自己有意识无意识到这个方向，但是如果你对这个方向有兴趣的话，你确实可以去注意到为什么自己现在没有这个外显性的特征，或者是表现或行为。那他这本书当中也告诉你了，你可能是因为遇到什么状况，你可能是因为什么样的成长背景，然后导致了你的这个状况没有这么的外显，但是以人格的分类起来，你确实是有这个特征的。那你可以怎么样去往这个方向？只要你想要，你可以往这个方向去逐步的自我的修正，然后往这个方向去达到这个类型的显现，这样子。我觉得它好的是它会吸引我的地方是它除了帮你定义了你的类型、人格特征、优势、优点以外，它也点出了你可能有潜在的什么的向往、期待。那这个向往与期待是不是你这个人格特质适合或不适合的发展方向就所谓的优势方向跟劣势方向。他当然书中没有这样定义优势方向跟劣势方向，只是我把它简单的、简化的去解释，就是成优势方向跟劣势方向。那我这边解释一下，我为什么会把它定义成优势方向跟劣势方向，是因为每个人格类型，比方说，如果你是外向型的，你可能往外面发展的事情，你对于你而言可能会更容易的胜任以及达到，即便你现阶段可能不是这么的外向，但是至少某种程度你可以往这个方向去前进。而对于外向人格的人来讲，你要他坐在办公室，坐在一个完全静态的一个职类工作，或者是一个场域里面，对于他而言可能是非常痛苦的。那我就我就解释成这个叫做劣势方向，因为你要一个人不擅长这个东西，却硬要他做这个方向，这就是我认为的我所说的劣势方向哈。擅长这个方向，然后又往这个方向去前进的，成为优势方向。那我这边简单的讲，就是简单举例一下，就是我自己想到的，就是如果你能够，你有这个人格方向，有这个人格特质，然后又往这个方向前进，那相信你能够比起别人来讲，你更事半功倍的达到一样的方向跟目标。对于你而言，就可以更容易获得成就感，或者是更游刃有余的往这个方向前进。这也是为什么欧美的那个什么学习教育里面，它比较不是要小朋友所有都会、都通、都懂，而是鼓励小朋友去适性的找寻自己喜欢什么、偏好什么、擅长什么，然后从小，应该他们从小就开始是给他们一些很基本的，包含可能历史、生活环境、地理，地理是因为跟你生活都有息息相关的东西。你的简单的算术，你要能够生活要能够买卖嘛，你要能够去超商、去商店跟他购买东西，你要能够基本的对话，你要语言能力，你要有能够看自然、看天气等等方面的能力。他们从小大概学的是比较是跟生活技能有直接相关的背景知识。那再大一点点，中学的时候，他们就开始会去做更多的自我探索。比方说，可能这个人可能擅长的是手工艺，自己动手 DIY；这个人可能擅长的是思考脑力的判断，然后很迅速、很敏捷。那判断的方向，不管结论对与不对，但是至少逻辑方向是有的。好，那一步一步往上的发展，所以他们的学习教育历程比较像是引导这个人、这个人格、个人这个个体本身去探索自己，去发展自己的优势，然后找寻自己优势。然后当你来到了大学这个阶段，如果有往大学方向去
发展。那当然，甚至在欧洲也不一定要念到大学，就是如果你找到了，你提前就知道了你喜欢什么东西，然后你擅长什么东西，那 OK，你甚至国高中毕业就直接去投入职场，然后往你有兴趣的方向去执行。那如果执行了一段时间，你发现好像又喜欢是喜欢，但是不这么擅长的话，再去补充教育，他们的概念比较像是补充教育，去把可能在这个领域的这个职场上面你遇到的这个瓶颈，透过回过头来到学术领域里面去确认自己的这个累积的这个经验值，这个的想法是否可行，是否可执行、可执行、可实践这样子的一个过程，所以他们没有一定要往纯学术方向去发展，他们可能做一做之后投入了技职体系、技职教育，然后学完之后原来这个东西它有它的背后的逻辑，过去可能因为学的没那么扎实，然后他可能只是因为自己的职业的经验里面去累积了这点东西，然后如何让它更优化，所以再回到教育环境里面去，把经验值做系统化的归纳整理之后，让自己再次的进入职场上面能够更有系统化的自我的提升，这是一个方向。那如果不是技能方面的，那也有可能是比较偏学理方面的，你可能就已经发现到，从很小就很发现到自己喜欢做研究，做学术相关方面的，做报告，对跟这个研究比较有性质相似的东西，那您可能及早的就很确定的要往什么领域，然后逐步的去专业专精这个方向去发展。所以，那相对于我们东方的教育环境的模式，好，对，我可以说是这个模式啦。所以，东方的模式比较像是说，它让你大量的学习，大量的吸收，不管你有兴趣没兴趣，它就是在那个什么阶段你要学习到什么的量，什么的东西，那逐步的加深，所以它的加深速度其实是比欧美的教育的学习那个历程的加深的深度的速度是快很多的。但是因为这就是为什么欧美人如果他不是学术研究方面专业，或者是他不是数学方面专业的人，你一个即使是大学毕业生，你问他微积分，或许他们可能不见得能够那么容易的去理解这个东西，但是你把微积分好就是很基本的极限，你拿去问，可能台湾的高中生，或者是华人世界，或者是亚洲世界的东方世界的高中生，他们不一定能够算出一个很精准或一个很正确完美的答案，但是他们一定或多或少在高中阶段这个阶段就已经能够理解数学里面的极限是要表示什么，是要为了什么而计算的东西，所以这个就是差异。那我今天不是要去评价东西方教育的孰好孰劣，但是以发展的脉络方式是不太一样的，对，这是我所知道的东西。然后，东方的想法比较是说，反正你就多学都看，那你从中去找寻任何你可能的蛛丝马迹，但是却没有一个在古代的东方世界，你可能在私塾在课堂上面所学习完，你还有足够的时间去把你所学的东西去内化、去自省、去反刍。但是在现在，大家念完书、上完正规课程之后，后面还有补教课程，所以其实现代的孩子们，连我自己的成长背景都是如此，就是没有一个很有效率的反省、自省的那个阶段，所以到底
我们在还是学生时期，还是在学习的那个过程当中，我们清不清楚知道自己喜欢什么这件事情，其实是没这么明确的，或者是没那么的呃，你说正确也不是，但是就是像我就是很喜欢到处尝试，多东摸西摸的。但是你说我喜欢那个东西吗？或许可能会好奇，会有感兴趣，但是当认识了之后，就好比说我可能对听音乐有兴趣，但是因为我对乐理很不熟，所以你说要我坐在钢琴前，坐在音乐学习的环境之前，然后在那边呃一小时2小时在那边练钢琴或什么的，我不一定有办法支持下去。然后对，所以这或许因为它就是又是一个内向的一个动作嘛，因为静态对于相对外向的我而言就不是这么的容易做到的，所以它就是可能就是属于我的劣势方向，我可能需要动的学习的模式，即使一样是学习乐理的东西，我的学习方法可能要变成是一个动向的、一个动态的一个学习模式，对我而言可能才是比较容易catch 到它的内容的，对，它的模式就可能会有因此而变化，这就是所谓的优势方向。那劣势方向，讲一个比较具体的一个比较具象的一个例子，好了，就是在猎人这个漫画里面，天空竞技场那一段里面哦，有一个章节嘛，有个段落是在西索跟华石斗郎在天空竞技场里面所 PK 的那一段。那西索曾经就明确的评价了华石斗郎这位漫画角色哈，他就评价这个人说，华石斗郎其实是浪费了自己的天赋和才能的人，因为他明明是属于强化系的人格类型的人，天赋的人，但是他却去训练了，他去强迫自己去训练了一个不是他这个类型这个天赋所擅长的，甚至是对立方向的才能。那这明确是不是他擅长的，所以他需要耗费很大的，他需要事倍功半。那甚至他所达到的成果成效，却是人家的可能一半不到的成果。所以西索才评价华石多郎是浪费了自己的天赋及才能。这就是我刚也举我自己嘛，就是我是一个相对外向的人，那你要我用一个静态的模式去学习一个东西，我可能就不这么容易吸收进去。但是如果你一样这个东西，但是你是用外向的方法去引导我，或许我可能就可以更快的学习到内容的东西，对对对，它就不太一样的架构，对，所以我觉得这本书还有另外吸引我的地方，说除了帮助我去可以反刍自己哦，我觉得它可以，它除了帮助，就刚刚讲的就是它，因为它还点出了的每个类型它的呃还可以适合发展的方向是什么，然后应该会面对到什么样的困境以及状况，那该如何去面对，该如何去逐步的清除这些状况，我觉得这是这本书吸引我的一个点。那第二个点是，因为它就讲了所有的类型嘛，就16个类型这样子，所以我觉得它有另外一个吸引我的点是为什么？这也是我当时购买的，在当时我会决定要购买它的一个关键原因，是因为我当下想到的是，哎，如果我就类似人资，就不是类似，就是人资这方面的这个角色，如果我能够懂所有类型，甚至我熟读这本书之后，我能够在我脑中很快速的反应这个人在几次的对话当中、面试的过程当中，我可能就已经意识到这个人可能是偏向什么人格类型的人。那这样的类型的人，我是否
招聘他进来，如果我招聘他进来，他对于这个这个角色、这个职缺、职位、职务，他可能会有什么行为表现？那未来可能在职场环境当中，他跟他同才同事之间的互动，有没有可能有什么样的冲突与矛盾，是人资这个角色可以先预判的，甚至可以先预先理想预先假设、预先理解的。那甚至其实每个人应该有自己的应对的方法跟措施。他这边有提到说，就是如果你的同事是这个类型的人，你应该怎么样跟他相处？你应该怎么样去跟他互动，让彼此都舒适的那个距离，那个空间距离，对。所以这本书是我觉得，如果身为人资这方面的角色、职务的人，是这本书，或者说也不一定这本书，就这个 MBTI 是可以去更深的琢磨的。对，我觉得是这样子。然后呃，对，就所以我觉得。这本书，就是应该是人格类型的人格类型，看到现在，其实我都会比较倾向，就是把它当做是一个认识自我的一个工具、一个系统、一个架构。然后我不但拿来认识自我以外，我也拿来认识我的周遭的人、我的环境、我的职场、我所接触到的所有人。当然，因为毕竟我不是这个方面专业的，我也只能把这种书籍当做工具书来看。但是至少当我想到的时候，我就会拿出来翻一下，再去看一下。哦，好，所以这个类型的特征是什么？然后那个类型的人格特征是什么？我应该怎么样与他互动，与他沟通？大家可以保持一个比较舒适的一个环境，一个沟通的一个啊、氛围场合这样子。我觉得是这样子，对，这就是我今天所要跟大家分享的 MBTI 你的职业性格是什么的这本书啊。我这边要提到一点是，他这本书当中的那个小测验，我坦白讲是非常的差的，就是他只是用很二分法啊，不是 A 就是 B 的这种模式，非黑即白的模式来很简略的帮你判断你是什么类型的人格。但是事实上，它的很多叙述，我就认为，好像两种我可能都有，那我该怎么选的状况发生。所以我自己个人的测验是，对，我自己个人测验是，呃，外向跟内向的部分其实是51-49，那几乎50-50的状况之下，你说我是属于外向还是内向？其实，当然多数可能是外向，但是因为几乎50-50，所以我认为我自己在很多情境状况之下，我也蛮有内向人格特质的这个方面的。对，那这也呼应到荣格的人格类型里面所讲到的是，其实人本来就是多面向的，而你只是把其中的一个面向做外显，那你如何去平衡你自己而已，其实只是这样子而已，没有说一个人终其一生就是只有个面向去面对所有的情境跟状况。所以我觉得对，所以我觉得他这本书当中的二分法，他可能只是要简单的、快速的帮助读者去往后面去继续阅读。好，第一个部分的外向内向我就50-50，所以我就觉得，他的叙述形容，我都觉得好像我都有符合啊。那我到底是外向内向？我当下是这么想的。然后第二个实感型与直觉型是我们在截取外界所给予的讯息的不同的那个方法跟那个接收讯息的那个排列组合吧，应该是这么讲。就是实感型它讲是请给我一个事实，一个具体的东西，它有一个很直观可以想象的
不管是 output 还是说它是一个成果，我可以已经想到它是什么东西，所以我现在要往那个方向去做。那直觉型的人比较是，他不一定是已经有一个明确的结论或结果，但是他可以透过更大面积的资讯截取，而去自己创造、想象可能发生的方向，以及对思考的那个脉络模式。那这个模型，当它里面所形容的就是如果你是实感型，你可能是讲求实际，然后实事求是。我蛮实事求是的那你可能非常有兴趣的按照自己的理解方式来理解事实，按部就班的做好手边的工作，按部就班的沟通。这我可能就没那么按部就班因为我蛮跳跃式的。那面对需要长时间达成的抽象想法，或面对未来的事感到不耐烦或垂头丧气，这点我就不太是。喜欢工作过程掺杂情感因素，喜欢实事讲求实事井井有条的方式陈列跟展示讯息，这个我觉得就有像是，因为我的 output 通常都尽可能做到有点条理这样子。那直觉型的模式是，他比较热衷于了解这件事实背后的意义是什么，以及局部事实如何形成的那个过程是什么。那我觉得这就确实是蛮像我会去一直往深去挖去理解到底这个东西到底它是什么，它为何而来的这个东西。那更热衷于思考未来，了解全局。这个确实对，不然我怎么会去想要认识我自我呢？那喜欢在不同的想法、工作之间来回切换，有可能迸发出惊人的冲劲，但缺乏耐力。这好像蛮贴切的。喜欢构思新想法，面对细节会觉得力不从心，兴致全无。构思新想法这件事情我完全同意。那面对细节会兴致全无，我倒也不尽然，但是大致上是对的。对，那喜欢构思想法、新理念，喜欢对讯息有整体概念性的了解，而不是专注事实本身。我觉得部分对部分不对吧，就是我确实有喜欢构思新想法，喜欢新理念，然后对概念全局的了解。但是你说不专注事实本身，好像也不然，因为你不了解，你怎么能够去确认你现在了解这个事实背后的讯息是没有偏差，或者是你认为要的方向吗？所以以他的这本书上面的文字的形容，帮助读者去判断自己是属于哪个类型的部分。以这样看起来，我应该很明确的是属于直觉型，然后有部分的实感型的形容是像我。但我透过软体上面的测试，我得到结论是也是一个51比49的一个结果，所以也几乎50-50。那我觉得，所以其实这种人格类型的测试，可能只是先帮助自己大致先定义了哪些方向是你自己也认同，然后你也明确的知道自己的这个方向。那甚至后面的什么理性感性，我就很明确就是理性。那系统性跟弹性型，我就很明确是属于弹性型所以我后面是 T 跟 P 是几乎怎么测都是这两个类型。但前面两个类型的 QA 就比较是各50-50，所以我觉得就可以参考，对，可以参考。然后这本书我觉得读完之后，我觉得也蛮有趣的，所以今天在这边跟大家做分享，谢谢大家。